Gonna get through the dark, gonna feel it. Oh, lost our gravity, now we're weightless. But I know in my heart we can take this. We got monsters in our closets, had a reason, but we lost it. No direction, we've been calling through the night, through the night. If love is alive. 我们终于到夏威夷了。来的路上经历了一些波折，主要是因为耽误了昨天的航班，所以今天早上起了个大早，赶了6点的航班飞过来。到这儿的话就已经中午了，我们就可以趁着下午在夏威夷这边，在岛上转一转。我们现在在的这个地方叫做 Colina Lagoon， 它这边 Ko-Olina。铺成的路，我们一块去走一下，走。这个全是这种坑坑洼洼的石头，感觉都是海水长时间冲刷出来的。哇，这个浪也太大了吧！ 干嘛去啊？我要去看落日、夕阳。在哪里看落日？我们现在在卡安娜 Point State Park， 然后它这里就是一直是临海的，这边的浪也比较大，风比较大。我们现在要走这么一段土路，爬到那个整个欧胡岛最西边的尖尖那里看夕阳。 我们本来之前订的晚上6点的 Patch Bay 的 Yakitori， 但是因为昨天我们不是误机了嘛，就觉得今天晚上肯定赶不上了。然后呢，现在8点多，我们说过来看一下能不能 walk in， 然后呢，他们居然还保留着我们原本的 reservation， 就即使他昨天给我打电话，我 cancel 了，然后现在因为店里有空座，所以我们又坐下来了，就感觉还是非常圆满的。 这个是 chicken tender， 然后它上面可能有一点优质的酱，对不对？还是做的很好吃哈，果然水平是不一样的。它这个 tender 在爆汁哎，就是很软嫩，而且它这个优质酱就是有点辣，比寿司的那个要辣。这个 chicken gizzard 是配青椒的，看起来有点清淡，但它这个应该是盐焗的，你看上面是撒着粗盐颗粒。 而且它烤的就是感觉把盐已经烤焦了。好嫩啊！大瑞看起来就很香。刚刚看 Google 点评的图片点的。哇哦！没有想到是这种味道哈。 主要是没有想到这么软，以前吃的烤猪排都特别的硬，就美式的那种。这个猪排真的入口即化，我觉得我用舌头都能把它剔下来。这块奖励你吃，你可以吃辛苦的。这个 Pork belly， 一老远就闻到香味了。Pork belly 中间加的是洋葱。哇，那这个蘸法还蛮独特的，是蘸这个 egg yolk。这个是什么肉？鸡肉吗？ 哇，
鸡了吧？蘸一蘸。它这个是鸡肉里边加的小香葱。哦，原来这个就是那个 Wagyu， 中间加 tomato， 还有 cheese， 还有一个青椒，特别像蜡笔小新里面的那个串儿。15刀一串的 A5 和牛，王老师给我留的一半。我们最后一碗拉面上来了，它这个碗还挺别致的。Yes sir, thank you。它是这种日清拉面的碗，感觉是鸡汤味儿的。哇哦，这不就是鸡汤馄饨的味儿吗？你这是夸奖他还是？是挺好吃的，但是你要很惊是艳，熟悉的好吃的那种味道。这家10分给几分你？给8分了，为什么只给8分？稍微贵了一点，贵了吗？那这家还是很不错的。值得一试。来，好吧。唯一一个改进的就是，如果他能把这个勺子换的稍微高级一点，高级的，因为这个勺子就跟普通的那个店里不一样。走吧，回家。Good morning， 我们现在在 Kona Coffee 吃这个早点。他今天没有 pastry 了，所以只能买一些这个小蛋糕，尝一下吧。大型蛋挞。啊，这样。特别像特工。乍远这小狗狗在等它的主人去买花，然后我在这里等。我们处理保险，刚才车被撞了。夏威夷岛上随处可见的双色龟背竹叶，好想掐一株回去啊！Voices at night cover my eyes. I'm terrified. No in between, a face on the screen, and an adequate replacement for your being. 我们本来计划的今天早晨是太阳出来之前来爬这个 Lanikai Tailbox， 然后呢，在经历了早上的一系列排队买早餐。车追尾，以及刚才去了一个 open house 之后，现在已经到了中午12点，不对，11点才来爬这个，顶着大太阳。这个 hiking 的路线还是挺曲折的哈，并不是那么的平。
从那个拉尼开 Pillbox 下来之后，本来想要去沿路上买一个，就是我们有搜到一家蛮有名的 Poke， 结果去了之后呢，它关门了。然后那个他楼下的那个汽车维修行推荐我们这家叫做 K Bay Boys Fishing and Ice Cold， 然后他们家就是卖这种单独盒的 Poke， 然后呢你可以买一盒这样子的饭团，你就可以搭配着吃。这家虽然在 Google Review 上面分好像分蛮高的，但是没有几个 reviews， 但是看起来很不错，感觉当地人应该来的蛮多的。它是在一个这样的日式的小 plaza 里，来开吃吧。我们要了一个 spicy combo ahi 什么ahi， 这是它只是比较特产而已。它 spicy 的还不错哎，没有很 spicy， 但它这个真的卖的贵，29刀1磅。对啊。它这个肉你不觉得它真的还品质蛮高的？你尝一口这个肉，这个肉就比较软塌塌的，但是你看这个肉，它就非常的有光泽。For you deal with me, yeah. Too much charm in the limelight. Give me your all in a landline. Want it so bad, but I won't lie. And it just gets worse in that time. Never stays for long. And she's gone in the morning when you call. 在夏威夷这边见到的龟尾竹都是沿着树长的，开的好好呀，这个。这个是我们买的Sweet Lady， 应该是一个芋头冰淇淋，但是他说好像下面是有一个热的部分。下面是什么？下面应该是芋头，热的芋头。还蛮好吃的呀，是不是？香芋味儿挺重的哈，但是就是有点难弄。Baby, you're fine. I see the way you carry yourself. No way, don't disguise. You don't tell no lies. That's just wasting your time. You keep it real, baby, so real, all up inside. 哦，这就是我想象中的夏威夷的样子。 We could talk about what's your favorite color, what made you be who you are, who you are. 'Cause time seems like it. 一上来
来就是一起，对，是不是有一点会凉，是会辣。这个是鸡皮，我一直好奇就是怎么样把鸡皮穿到串上。这个是培根卷鹌鹑蛋，它的鹌鹑蛋是卤过的哎，还蛮有味道。我们点的这个是 bacon 包 sushi rice， 这么满一个大饭，直接啃吗？哇，这个也太帅了！它这个 bacon 和米饭完全融在了一起。它这个 bacon 好薄，为什么？很厉害。这个蛮惊艳的，没有这么吃过。就是你完全口感上感受不到 bacon 的存在，但是它是有香味儿的。就是有点顶。不得不说，就是这两家相比的话，我还是更推荐那个 Hatchbay 一点。虽然就是单价可能贵了一些，但是我觉得它贵的有贵的道理，对吧？就是这家的话就，可能你饿的时候来吃就是很爽，就是你可以不计价钱的点很多。但是昨天那个 Hatchbay 就是你吃完，你每吃一串，你都觉得特别的开心，特别的幸福。然后那个主厨也特别有魅力，就是人很帅，然后那个撒盐的动作也很帅，你看着他那个动作你就知道他烤出来的东西一定好吃。Seems like it'd be right with someone like you by my side.